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世界 RPG 这张地图的手动注入脚本演示。之前我为大家讲过，这一期视频会带来加密过后地图的手动注入脚本演示。为了节省大家的时间，之前的一些很简单的操作步骤我就省略掉了。因为这张地图的话是要在局域网才能够创建，所以我在局域网创建了这张地图。还是老样子，我会先给大家演示成品和操作。如果是看了操作和成品还觉得不太理解的同学，可以接下来跟我操作去进行。我们随便选一个英雄吧，然后输入这个作弊开启密码。可以看到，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是注入成功了。然后这个地图其实通过注入脚本可以达到非常多的目的，因为这张地图呢是本地存档的地图，它是用存档代码去存档的，所以很多人会用注入脚本的方式去把这个物品刷出来，然后再保存，那就可以在跟别人联机的时候用这个存档代码去玩，这也是改图的一种方式。具体怎么刷物品，我之后的视频会为大家讲解。由于时间关系，我接下来会为大家讲解一下这一期的视频的要点。软件会过时，工具会过时，但是思路和技术永远不会过时。我是晴天物语。这一期视频是魔兽改图系列教学的第3期，加密地图的手动注入脚本方式教学。演示地图是世界 RPG。大家肯定会知道，魔兽地图现在可以说 99% 以上的地图都会有各种各样的加密方式。今天的话，遇到这个加密地图，我会顺便给大家去普及一下地图加密方面的常识，和简单介绍一下这张地图的一个加密方式。地图加密的方式，每个人的说法和叫法都不一样。那我个人比较喜欢把这张地图叫做是 SLK 混淆。其实 SLK 混淆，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种加密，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没有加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的话 SLK 混淆它仅仅只是在地图的代码部分进行了一些把有意义的文字串变成无意义的文字串。为了具体演示，我带大家去看一下。首先把这个地图拖进火龙注入器分析一下，然后大家会发现，一般来说现在大部分地图它的文件都是非常多的，如果是直接去找这个 J 文件的话也是能找，但是会比较耗时，而且眼睛不好的同学可能找很多次都找不到。所以我们把这个输入 J 然后筛选文件，这样它就会能筛选到后缀是 J 的文件，然后我们解压出来。解压出来之后，双击 what's_mat.j， 然后首先这张地图打开之后，我们看到 TKA 后面的一些东西，这个是我已经把脚本注入进来了。那么它现在的话，这一张地图可以发现和我们之前的地图对比有很多不同，比如说把注释给去掉了，还有把一些看起来是没有用的东西都把它去掉。它这个 SLK 优化，它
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把一些地图会用到，但是在编辑器里面没有用的东西都去掉了。不好意思，刚才说错，应该是地图不会用到，而是编辑器用到的东西去掉。然后我们拖动一下这个代码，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把正常的全局变量后面的一些代表实际意义的字符串变成随机的缩写。它这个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空格，然后在这里输入 integer array， 然后它本来这里面可能是 player， 但是它在进行 SLK 混淆之后，就会把这个 player 变成没有意义的 SQ。 那我们一般来说在地图修改的过程当中的话，我们很多人都要看它这个名字去猜这个代码和这个变量到底是什么意思。如果说把这一个 player 变成 SQ 是完全看不出任何的意义，那我们改图修改破解的过程当中就会非常的麻烦。所以说之前我为什么说 SLK 混淆也是一种对地图的加密方法，因为它把我们修改破解的难度增大了很多，而且面对越是复杂越是代码多的地图就越是难改。比如说你看这张地图，它有215676行代码，21万行代码，这个什么概念呢？非常夸张的。如果是针对那种代码比较少的地图，我们可以通过慢慢的去推测，慢慢去猜，也能够猜出来。但是代码一旦是多起来之后，什么样的破解都是变得困难了。那我们回到这一个全局变量的开头，可以看到这一段代码都是我们的作弊脚本注入的，这里面注入的地方就是在 globals 的下面，在 nglobals 的上面，这是 GJ。 然后我之前的视频没有说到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 GJ、FJ、MJ 是从什么地方找出来的？是在这个 HKE 的目录下面 HKE data， 在 HKE data 的文件夹里面，它在这里面放着 f.j、g.j、m.j， 分别对应我们三段式的三个代码。我们用鼠标全部把它打开，然后回到我们的地图的脚本地方，可以看到这一段就是我们的作弊脚本放在地图的中间位置 f.j。 这个位置我之前是说过怎么帮大家去找。一般来说我们要去把一张地图放入作弊脚本，就是通过拖一下这个按钮，然后拖到中间的位置，拖到中间的位置之后，我们随便找一个 n function， 然后在下面这个位置放入我们的作弊脚本。在这个地方有几个点需要特别注意。第一，就是要避免像我上个视频里面说的，不能在 native 函数和对战 API 函数附近放入脚本，一定要找不能够看到对战 API， 就是说比如说我上面这里是对战 API， 我找到之后，你会看到 native 这里面绝对不能放在它的上面，一定要想办法放在它的下面，而且最好就是拖一下。比如说你在这里10411行这里看到对战 API 函数，那你就要想办法
找后面，比如说拖到5万行、6万行这里放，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要在2个函数中间放入我们的作弊脚本。什么叫做2个函数中间呢？函数开头是 function，and function 就是函数的结尾， function 就是函数的开头。那它一个函数就只有一个开头跟结尾，所以我们要放的话，就是放在函数结尾和函数开头中间的地方。比如说我们像这里按一下回车，空一个行，然后把这段代码作弊代码放在我们空出来的这个位置，复制粘贴进去。但是有一点需要特别注意的，就是这张地图是纯 JS 的作图，那么它跟普通的用 T 作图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如果是 T 作图，那么它一段相同的函数里面，它是分为3个部分的，一个部分是事件开头，第2个部分是条件，第3个部分是动作，分为3个部分。那么它比如说用 T 作图的时候，那么我们就不能够很简单的在函数的结尾、函数的开头去放，而是要放在 action 那一段函数的和函数的下面。等一下我会大家看一下那个用 T 作图的放在什么位置。这里我们先搞定用 JS 作图的放了什么位置啊？那么我们用 JS 作图的话，就是随便选中间一个位置，然后在函数的结尾和函数的开头中间放入我们的代码，然后看到我们的第3个部分 m.j。m.j 的话放在哪里呢？在 JS 地图里面，大部分的情况下是没有我们之前说的 init custom， 它是没有 init custom trigger， 它只有 init custom thing。 我们怎么知道呢？就是查找全部，然后你看到它只有 init custom things， 它没有之前我们的 init custom trigger。 这个时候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就要拖动到地图，然后我们看到它的末尾它有很多 sqfont， 它就是强制执行函数的意思。那我们只要就是把这一段代码放到这里，就随便空一个行，然后放到这里就行。这个就是 JS 地图的放作弊脚本的方法。然后回到之前上一期视频我讲的这张 T 作图的地图，这张地图的话，我之前说f.j 放在哪里呢？就是一般来说是放在 init trigger 它的 m function 的下面。因为一般来说用 T 作图的话会有一个 init trigger， 然后它这里是函数的头部 function， 这个是函数尾部 end function。 那么我们这个作弊脚本一般就是放在 end function 的下面，而且一定要是这 init trigger 的 end function 下面。那么怎么区分用 T 作图还是用 JS 作图呢？其实很简单，一般来说它有那一个函数有一个 init trigger， 那就是用 T 作图。JS 作图的话是没有这个东西的，它没有，看到没有？它没有这个 init trigger， 所以这个是 JS 作图和 T 作图在注度我们的脚本的时候选择的方法是有不同的。下一期视频会为大家带来更多的魔兽改图系列教程。